9月的 Trader Joe's 有哪些宝贝必尝试不踩雷呢？机智的北美生活今天帮大家整理出9月份网络上最多人推荐种草的新品。万圣节暖身小物，9月的美国已经进入万圣节模式啦。Trader Joe's 推出可爱又诡异的猫猫狗狗绿植冰箱贴，万圣 Vibe Max，5块99一个。南瓜控的天堂，板栗南瓜1颗3块99，有机南瓜罐头直接拿来做南瓜派，狗狗也能吃，2块49一罐。南瓜冷萃咖啡9块99，南瓜饼干 Premix 粉3块99一盒，烘焙零失败。泰式红咖喱汤4块99一碗，里面有南瓜、鸡肉、姜、柠檬草，兼顾纤维加蛋白质，健康又暖胃。枫叶型玉米脆片，价格是3块99，贴心强调没有加肉桂。南瓜羊毛摆饰7块99一颗，100%羊毛制作，拍照超有氛围感。全新蜂蜜系列蜂蜜面膜，价格是7块99，蜂巢造型的蜂蜜泡澡球1颗4块99。哈密瓜冷压果汁1瓶3块49，100%哈密瓜加一点柠檬，清爽解渴。肉桂扫帚，对，没错，就是一个可以放在家里当装饰的扫帚，1根4块99，整个空间瞬间充满肉桂香。秋天在北美就是要靠 Trader Joe's 来开启，明天见。